家好，我是杨子，来优酷国际版 APP 用你们的语言打开沉香如屑，和我一起沉浸式追剧吧。新郎三件，邪气进去。你小心点，别射到我。好好演，专心一点。小发慌的心，一落无处到流泪的人间去，却以为常有四海的月，尘埃如洗，难过欢喜，不轻易的忘记。请新娘子下轿。跨过马鞍，阖家平安。时光风絮，红尘沙里吹相离，心自涌入潮汐，频频万计，情之所起。古代见面，传宗接代。我的痴情，我的虚语，一次看懂。第一次成亲这么紧张，请新郎挑下新娘盖头，从此称心如意。红尘沙里吹想你，情字涌入潮汐，频频问起，情之所寄，只怕眼角泪滴一次融掉你。痴情，我的誓言，我的全部都偏向你。数着春秋来去，一往而深，向你前行。泪在沉香燃尽，尘埃落地，仍有期许。听闻连城佳句，两人美景。酒就不用喝了吧，接下来都是你的戏份了。我，新郎和新娘按理说要谢媒人的，可他们没有媒人，就只能谢你了。而且按理说你是要回礼的，你想好要还什么了吗？琳琅呢，喜欢那种华而不实的东西；紫菱喜欢热闹不死板的。我想到了，